我靠！等一下，你搞这么大的阵仗，就是因为你呛山水，就是要来教大家如何在夏日营区当大王。正常这样子小声讲话大概是70左右。那我们开机看看它会是多少？它既然已经出了，我们就不要用瓦楞板那边搁老半天。我没想到这里面竟然配备了一个砧板。27.8度，所以降了6度，5分钟而已。啊，冰块出来啦！第一波冰块9分16秒。他没有乱讲。如果让你露营的时候选3样东西带去，你会带哪3样？哎呦，怎么个废人？什么废？明明就很chill。等一下，为什么你把毛巾拿掉，脸上还是写了个废字啊？妈了！今天就是要来教大家如何在夏日营区当大王。等一下，夏日营区拍过了吧？冰块、盐、山水、涡轮扇，不就这样而已？就是因为你呛山水。我哪有呛？你不要乱讲哦，我从来不会呛干爹，好不好？不然你看 VCR。你看，人家把所有的东西都寄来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后置就不放VCR，我看你自己在那边逆看。订 VCR 啦，会不会山水冷气卖不好？糟糕，没关系，山水的厂商，如果你看到觉得这样会让冷气卖不好，你就寄一台冷气给我们，再来测试看看。有一台冷气了。我靠！等一下，你搞这么大的阵仗，你是被女朋友赶出来吧？你要不要不叫舅舅，改名叫 Marco？ 妈子狗吗你？我今天准备了8样东西，个个能独当一面。夏日营区防蚊液必备。你根本不用防蚊液吧？蚊虫来，你紧急这样子，蚊虫就挂了，还怕什么防蚊液？通常防蚊液里面都有薄荷的成分，这个会不会太牵强？讲个大样的来听。普通的毛巾对不对？当它进了水之后，披在脖子上，它绝对是降暑成气。这个你真的就浅了，你是不是没有经验？在营区太阳一晒，那个水管里面的水都是热的，你弄热水也没用。噔噔，什么？飞机裤，这个再搭配这个。所以你意思是说，下方虾皮连结有卖废毛巾？对，你有送这个是不是？没有吧？这个要去哪买？如果我有送的话，我里面可能就加水而已。喷在身上啊，其实我觉得有这个就不需要这个了。哎呦，因为这个爆凉，我都以为这个是防蚊液，体感温度会降至少3到5度，而且连蚊虫也不太敢靠近。如果这个加这个还不够的话，要你命3000。你明明就是打弹珠没中奖，人家送你安慰奖啊！这3个准备好了，真的会凉，真的有用。你明明就有凉风扇、循环扇，每秒风速达到14.5公尺，你为什么不用这个呢？没有，是你说要凑8样的，他妈的！你不是说什么山水寄了什么来？你呛山水，人家把冷气都寄来了，走，带你去看。走，带你去看。哎呦，急速降温 SAC 700山水冷气，它的重量是6.7公斤，在家里也可以用，因为它还有窗框的套件，而且窗框套件我们还发现。它可以使用在车速套件上，还附了这一个，比如说家里的是那一种推门的，或者是拉门的，都可以做延长。你只要留一个缝，把排风管往这边排。我还在担心说，我们睡车上的话，那台冷气要白拿。它既然已经出了，我们就不用用瓦楞板这边割老半天。你的牙齿被搞。而且它这个完全都是做可拆卸的方式，夹住就好了。可以这样子放，你可以这样子放，就是不能这样子放。不是啊，这种行动冷气其实大家都有卖，为什么一定要用山水？山水是台湾第1大厂，3年主机保固，5年压缩机保固。哎呦，你都不用担心后续维修的问题。那如果它有5年保固，那肯定压缩机是台湾做的，5年内不会当孤儿啊。而且这台机器的造型非常的方正。你要放在车子的行李箱，其实它完全不会占你太大的空间。它一样有后面的排风的设计，排水的设计。这排水设计好，因为我之前用的行动冷气有个满水盒，大概5、6个小时你得倒1次水，而且睡到一半要起来倒水。光凭你嘴巴说，这不是我们频道实事求是的精神，所以我准备了专业的仪器，经过木高迪晴日帐
33.2度，所以我在外面大概多个3、4度左右。 Let go， 直接把它降到最低，看看它可以降到几度。最低是17度，它有功能所以它代表它有送风、制冷、空气清净跟除湿的功能。在记忆之一个见证伟大的时刻，再见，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对啊，再一次，不用，我讲了，不用浪费时间。27.8度，所以降了6度，5分钟而已。对啊，而且不要说我们是对着它这样哦，对着它来一次看看好了。24.9哦。哦，对，所以是对着帐篷的地面。对，不要说我们作弊哦。打的位置其实就是在它机器旁边，它的排风、热风是完全排出去的。机器32.9，真的没有变热。不愧是山水，你们还是不要用什么冰块盐啊什么那种方法，就买一台山水冷气就好了。而且最近的盐很难买哦，对，你看 VCR。我觉得是因为有人看到我们影片，他说：“哇靠，生物开始变异了，是不是辐射的关系？人都变蟾蜍精了。”好，它噪音值会不会影响你睡眠？所以我准备了测噪音机器，你先把它关机，先不要讲话，我们看环境现在是多少。可以叫旁边那只鸟小声一点。懒叫，蓝色那只鸟。正常这样子小声讲话，大概是70分贝，70左右。那我们开机看看它会是多少。比我们讲话声音还小很多没影响，没影响，比你老婆碎念还要小声。如果你老婆碎念你还睡得着的话，这台冷气绝对没问题，而且用了这台冷气是不需要担心你老婆碎念。哇，怎么那么热啊？谁叫你来露营的啊？是不是？我就跟你说，这个真的很溜。我跟你讲，毛巾披在肩膀上，降温最少3度，凉感再喷下去，他妈的，你整个人。我刚刚讲是讲他妈的，不然你至少要讲说干爹的，干爹的，干爹的循环扇再插下去吹，哇，这样就够凉了啦。然后你的左青龙看起来又是一台厉害的。第一次拍早点名的时候，我就有讲过，只要有制冰机就能在营区当大哥。你知道他一天可以做多少冰块吗？多少？12公斤啊！取之不尽，用之不竭。等一下，按照客家一哥的个性，7的冰块1公斤要卖你30块，12公斤就360，也就是说你用10次，这台就回本了。家里的冰箱要制冰，要1个晚上。这个号称9分钟制冰，我们等一下来试看看。可是我现在想要先试一个功能，是我没有看过其他制冰机有的，自动清洗功能。按住电源键5秒钟，逼了。他是不是说了个妈了个？是他爹的干爹的干爹没有干妈的。这真的能剪进去吗？看看，哇，好像洗衣机哦。它在清洁，自动清洁功能。而且我发现我们下方说明栏虾皮连结里面卖的战术积木桌，跟它根本就是天地绝配。清洗完了，对不对？我们要让水漏掉嘛。下面这个板子就是这一块，我们把它拿起来就好，塞子拔掉，它水就直接流出去了。而且刚刚讲到洗衣机，对不对？它有洗碗机功能，你下面放你的盘子，还是说顺便把盘子洗一洗？这耗电吗？这个才120瓦而已，大概跟你手机2只在充电差不多。毛巾冰在冰块里面，就不用买嘎斯比啦，或者你把冰块包满全身，蚊子也不敢靠近。那些笑我笑你也不用买防蚊液啦。Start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有了，冰块出来啦！第一波冰块9分16秒，它没有乱讲，是一种子弹型冰块，蛮漂亮的，这感觉你的 size 刚好，这冰块不止好吃，还可以玩你看。LG 的压缩机，这咖冰箱不简单。我们用过这么多行动冰箱，这咖设计的最细腻，本身就有一个 USB 插槽，你就可以坐在这边帮你的手机充电。再来哦，你看我们这种碎石之路，因为它是大轮，连这种碎石障碍路都可以拖拉。我没想到
这里面竟然配备了一个砧板。砧板我们也有啊。平常砧板放在室温最容易滋生细菌，但是砧板如果在冷藏，细菌就不容易滋生。它上面还放了一个冰箱砧板的凹槽，所以你可以在这边备料，还有2个饮料孔，轻轻的一拨就可以掀起来，开关方便。一般的10条形，你的指甲就断了。这个很好用啊，这个平常你去跟小朋友在营区的时候可以玩投篮游戏啊，还可以当垃圾桶。没错，还送2个。没有啦，人家不是这样设计的啦，因为它这个冰箱深度很深，最底下的东西可以轻松拿到。再来，你塞满的时候可以马上看到你还剩哪些食材。我没想到，除了可拖可拉之外，这边还有一个开瓶器，还有一个回啊。12伏跟110、24伏全部都通用，这是我觉得最不容易的地方。下次会专门拍一集介绍这个冰箱给大家看，因为它里面还有很多内建的功能。我认为高度刚好，不只是一个冰箱，它根本就是个料理桌。压缩机 LG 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找个汽车厂商放个引擎，你以后记录就骑这台去，是不是很棒？反正我们许愿山水都会帮我们搭针。来，下雨，先把它搬走了。还没讲完啦。全机2年保固，压缩机5年保固。哎呦，等一下，你只要听到压缩机5年代表什么？你知道？怎样？压缩机不会坏啦，它才应该保固5年。没错。哦，可以变长啊！我去！哇靠！拉回场内，是不是？这样子拉，它离距离比好轻松哦，一只手指头就可以拉走。真的哎，我靠！你换中指看，会不会你中指比较没力，你食指比较有力？没有，我这2指很有力。卡头上。测试全部完毕啦！记得下一次我们会把冰箱再做一个更详细的测试。如果让你露营的时候选3样东西带去，你会带哪3样？第一个，这冰箱一定得带，冰箱一定得带，否则食材放哪？营区的冰箱又远，大家混在一起会不是太好。高度刚好，愧疚哎。好，冰箱1个，再来，冷气一定要带，要睡个好觉，露营才会愉快。低海拔没这个真的没办法露营，这个我真的会买，我真的会摆在家里。你要放在哪里？我要放在厕所啊！你家厕所没有冷气？妈，你家厕所有冷气哦？有啊，我们开着就有冷气。这个是有除湿机的功能哦，还有空气清净机功能，摆在厕所里面，你不用担心排风跟排水的问题，然后你又可以除湿，又可以凉。不对啊，你这一台放在厕所，你不要忘记它要排风呢，热风要排出去哎。你有这个就搞定啦，接着排出去。就不止车速可以用在家也可以用对啊，又可以保持浴室的干爽，又可以降温，又可以空气清净。好，所以你会带冰箱、冷气机，再来最后一个机会，凉风扇。凉风扇也要带。你竟然选择循环扇？没错，你不是带这支就好了吗？重点是你在帐篷里面放冷气。你外面就需要循环扇啊！对，冷气也没办法一机，除非你带2台的，对不对？你车子至少都4米嘛，这个可以吹14.5米远呢，对不对？是可以呢。还有一个下方虾皮连结有卖，这个一定要带，真的很热的时候，这样是最 chill 的。而且我跟你讲哦，这是你盖着的时候没有人敢来翻哦，因为看起来很废，不敢翻你啊。那你这条要放哪里的？随时保持冰度。拿出来洗把脸、擦把脸都舒服啊！但是我跟你讲，我的选择会跟你不一样。什么？我会选冰箱，那这肯定要。冷气肯定要睡个好眠，我又不好睡的人。再来第3样，我会选制冰机。你这样业配太严重了，人家记得这3样，你讲这3样，不然我跟你讲，我来讲一下我不会带的3样，好不好？好，第1样，我不可能不带冰块，在露营没有冰块真的太痛苦了，尤其是我要喝冰可乐啊。可乐冰在这里就好，你想打？不一样哦。我从小学会的就没有 Coke 这个英文字，只有 Coke with ice。即便它是冰可乐，我还是得加冰块。一样冰啊？不一样，因为它整个甜度也会降低，然后2氧化碳的刺激感、气泡刺激感会更明显。它只有在露营可以用啊？没有，家里。身为一个专业的有执照的调酒师，很多朋友会一次一起到我家，我家里的冰块马上会不够用。虽然我的冰箱有自动制冰功能，所以我一直梦想有一个制冰机放在我的吧台旁边。这种专业度完全是不一样的，好不好？这3样都可以摆在家里。山水果然是做电器起家的老神拜，他会发展这些设备给露营用，他一定
考虑到居家生活。那你许个愿，你希望山水再研发出什么厉害的东西？山水是不是应该出了电动车？它可以有驻车冷气，本身就有，可以先顶电动先顶，或者是电动脚踏车，反正他们做电器起家的。上次不是这样，这样许愿不会成功。我跟你讲，要用什么态度，你知道吗？我要山水做不出来了，不敢做啦，不敢啦呀！就算他敢，他也不会寄给我们的啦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并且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拜拜。